不会，我比较不会这么辛苦了。我第一次来的时候，我的背后是弯下来的，但是它是自己多的，不是我们故意的。人现在我给它调了之后，我的背后就会直啊。人我现在已经做了一年出一点的时间了，我很开心，我来到这里，他把我的骨整直，我会觉得很开心了，因为我不会这么累，医生也很好啊，这里的服务也是很好的啊。如果大家有什么背的问题，可以来这里尝试，真的是很好的。